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虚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舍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惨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经未曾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能不是如来常理亲收的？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见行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脸的。常独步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力勿用尽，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所容顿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则成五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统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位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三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饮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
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府，有如想见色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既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成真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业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耻于溪洒甘露。龙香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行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禅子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善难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抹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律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具体不空，有无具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
出切末法24，众生福果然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忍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绑如来正法轮。常谈灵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。静静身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迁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能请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曾能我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赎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他觉虚醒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写错肢解，不打如来圆顿智。恶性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只为越狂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晚餐不能餐，并欲以往真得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牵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几。世世供养感持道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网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刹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旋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绑苍苍，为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汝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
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朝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耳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挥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璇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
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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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副领任、各位浅显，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到这里，各位浅显，大家晚安。